午后的阳光像浓稠的糖浆一样糊在写字楼巨大的玻璃幕墙上，空调的出风口发出那种让人昏昏欲睡的低频嗡嗡声。整个办公区安静得像是一座巨大的坟墓，大多数同事都趴在工位上补觉，只有键盘偶尔发出的清脆敲击声像心跳一样在空气里突兀的跳动。我手里端着已经凉透的咖啡，漫无目的地走向走廊尽头的储物间，那里平时很少有人去，堆满了过期的档案和没人要的旧设备，是一个被时间遗忘的角落。我只是想去找一盒没拆封的打印纸，顺便躲一躲这让人窒息的午后困意。走廊里的地毯很厚，踩上去没有任何声音，我就像是一个幽灵一样无声无息地靠近了那扇虚掩的门。就在我的手即将触碰到冰冷的金属门把手的那一瞬间，一种奇怪的声音像电流一样钻进了我的耳朵，那是一种极力压抑的，仿佛是从喉咙深处硬生生挤出来的破碎声响，带着一丝颤抖和湿润的水汽。我的手指悬在半空中僵住了，整个人像是被一根无形的钉子钉在了原地。那声音太熟悉了，熟悉到每一个音节都像是在我的神经上跳舞。那是我的未婚妻，那是婉婉的声音。我们在一起3年了，我听过她无数种声音，开心的大笑，难过的啜泣，还有深夜里在我耳边温软的低语，但从来没有哪一种声音像现在这样，充满了这种几乎要满溢出来的失控感。我的大脑在那一瞬间是一片空白的，血液像是瞬间被抽干了一样，心脏却开始剧烈地撞击着胸腔。那种咚咚咚的声音大得让我害怕会被门里的人听见。门并没有关严，留着一条大概2指宽的缝隙，昏暗的光线从里面透出来，带着一种陈旧的灰尘味道，还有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甜腻气息。那味道像极了夏天暴雨来临前那种闷热潮湿的泥土味，混杂着某种熟悉的香水味。那是婉婉最喜欢的小苍兰，是我送给她的订婚礼物。每天早上出门前，她都会喷一点在手腕和耳后。那时候她总是笑着对我说早安，眼神清澈的像是一汪泉水。现在这股香气却变得浑浊而浓烈，像是被打翻的蜜罐，在这个狭窄幽暗的空间里发酵。我又听到了一声响动，那是布料摩擦发出的窸窸窣窣的声音，像是丝绸划过粗糙的皮肤，又像是衬衫纽扣撞击在什么硬物上的脆响。紧接着是一个男人的声音，低沉、沙哑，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掌控力。他说了一句什么我没听清，只听见婉婉的声音变得更加急促，带着一种像是要哭出来的鼻音。他说不行，会被听见的。那语气里根本没有拒绝的坚定，反而透着一种欲拒还迎的软弱，像是一只被逼到角落的小兽，在危险的边缘试探着那最后一道防线。我应该推门的，作为一个男人，作为一个未婚夫，我应该愤怒地踹开那扇门，把里面的不堪暴露在阳光下，让这对不知廉耻的人无地自容。我的理智在疯狂地咆哮，我的肌肉紧绷得像是一张拉满的弓，可是我的手却像是灌了铅一样沉重，根本无法挪动分毫。一种更加隐秘、更加黑暗，甚至带着一丝变态的战栗感从我的尾椎骨直冲天灵盖。我竟然在害怕。我不是害怕看到那个场面，我是害怕打断它。这种荒谬的念头一旦滋生，就像是疯狂生长的野草一样，瞬间占据了我的大脑。我站在那里，像是一个最卑微的偷窥者，贪婪地捕捉着门缝里露出来的每一个音符。储物间里传来重物撞击在铁皮柜子上的声音，那种沉闷的声响让我的心尖都跟着颤了一下。我可以想象里面的画面，狭窄的空间，满是灰尘的空气，堆积如山的纸箱，还有婉婉那平时总是打理的一丝不苟的职业装，现在是不是已经变得凌乱不堪？她今天穿的是那件白色的真丝衬衫，搭配一条黑色的包臀裙，
早上出门时我还夸他知性大方，现在那件脆弱的衬衫还能完好无损吗？我想象着他仰起头时修长的脖颈，想象着他平时总是冷淡矜持的脸上，此刻会是什么表情？是潮红的？是迷离的？还是带着一种被得的痛苦和快乐交织的扭曲？那个男人是谁？我的脑海里快速闪过公司里的几张面孔，是那个总是笑眯眯的人事主管，还是那个刚来的年轻实习生，或者是那个平时一本正经的部门经理？听声音我无法分辨，那个声音此刻因为极度的亢奋而变得陌生而危险。他似乎根本不在乎这里是随时可能有人经过的公司储物间，那种肆无忌惮的态度让我感到一种深深的恐惧，同时也有一种难以言喻的刺激。他们就在这种随时会身败名裂的悬崖边上，享受着这种令人窒息的快感。这种禁忌的氛围像是一张密不透风的网，把我也罩了进去。我成了这个秘密唯一的共有者，也是唯一的受害者。婉婉的声音变了，不再是那种压抑的低语，而是一种几乎要冲破喉咙的尖细气音，像是溺水的人终于浮出水面，呼吸到了第一口空气，又像是某种紧绷的弦终于断裂。我听到了一声清脆的拍打声，那是皮肤与皮肤接触的声音，在寂静的空气里显得格外刺耳。我的身体猛地抖了一下，像是自己也被那一下击中了一样。那一瞬间，我仿佛能感觉到那股火辣辣的痛感和羞耻感。我的指甲深深地掐进了手心里，疼痛让我保持着最后一丝清醒，但我依然没有动。我就像是一个被施了定身咒的雕像，在这个阴暗的走廊里，在这个充满罪恶的午后，成为了这场背叛的见证人。时间仿佛被拉得无限长，每一秒钟都像是一个世纪那么难熬。汗水顺着我的额头流下来，流进眼睛里，刺痛的我想流泪，但我不敢眨眼，甚至不敢大声呼吸，我怕稍微一点动静就会惊碎这层脆弱的屏障。我听到那个男人低低的笑了一声，那笑声里充满了征服的快意，接着是一阵急促的收拾衣物的声音，那种皮带扣上的金属撞击声，拉链拉上的声音，每一个细节都在我的脑海里勾勒出一幅具体的画面。他们在整理残局，他们在试图掩盖刚刚发生的一切，把那些疯狂和失控重新塞回那个道貌岸然的躯壳里。我必须得走了，如果现在不走，一旦他们推门出来，我就再也没有退路了。我不想面对那种尴尬到窒息的场面，我更不想看到婉婉那张慌乱失措的脸，或者说我还没有准备好去面对那个真相。我像个逃兵一样，踮着脚尖，一步一步的往后退，直到退回了拐角处，然后转身钻进了楼梯间。我的腿软的几乎站不住，靠在冰冷的墙壁上，大口大口的喘着粗气，心脏跳得像是要炸开一样，肺里的空气仿佛都被抽干了，那种感觉比跑了一个马拉松还要累。我听到走廊里传来高跟鞋敲击地面的声音，那是婉婉的脚步声，节奏有些乱，不复往日的沉稳。接着是另一个沉重的脚步声向相反的方向走去。我等了很久，直到走廊里彻底恢复了死一般的寂静，才敢从楼梯间里走出来。我去了洗手间，用冷水狠狠地冲了几把脸。镜子里的那个男人脸色苍白，眼神里透着一种神经质的惊恐和一种诡异的兴奋。我不认识这张脸了，这还是我吗？这还是那个深爱着未婚妻，计划着未来生活的我吗？我觉得自己脏了，虽然我什么都没做，但我感觉自己比那两个在储物间里苟且的人还要脏，因为我享受了那个过程，我享受了那种偷窥的快感，享受了那种把美好的东西撕碎给自己看的残酷。回到工位上的时候，婉婉已经坐在那里了，她看起来和平时没有什么两样，正在低头处理文件，只是头发稍微有些凌乱，几缕发丝垂在耳边，显得有些慵懒。她的脸颊上还残留着未褪去的红晕，
像是涂了一层淡淡的胭脂。那件白色的真丝衬衫领口有些皱，最上面的一颗扣子好像扣错了位置，显得有些不协调。我的目光落在他的脖颈上，那里被领子遮住了一半，但我似乎能透过那层薄薄的布料，看到下面隐藏的痕迹，那些不属于我的痕迹。他抬起头看到了我，眼神闪烁了一下，然后迅速地换上了一个温柔的笑容，问我去了哪里，怎么才回来。我看着他的眼睛，那双曾经让我沉溺的眼睛，此刻却像是一个深不见底的黑洞，藏着无数我不知道的秘密。我听到自己用一种异常平静的声音回答说，去楼下买烟了。我的声音平稳的连我自己都感到惊讶，没有任何波澜，仿佛刚刚经历的那场惊心动魄只是一场幻觉。婉婉似乎松了一口气，她站起来走过来帮我整理了一下衣领，她的手指触碰到我的脖子，冰凉而柔软，我却感觉到了一阵恶心，同时又有一股电流窜过全身。那只手刚刚摸过谁？刚刚在做什么？我的脑海里全是那些肮脏的画面，但我没有躲开，我任由他帮我整理，甚至还对他笑了一下。那天下午，整个办公室的气氛都变得诡异起来。我坐在那里，目光时不时地扫过每一个经过的男同事，试图从他们的脸上找出端倪。那个部门经理路过的时候，眼神在婉婉身上停留了一秒，带着一种意味深长的笑意。那个新来的实习生在茶水间碰到婉婉时，脸红得像个番茄。还有那个人事主管，和婉婉说话的时候，身体靠得异常近。每一个人都有嫌疑，每一个人都像是那个背后的掠夺者。我觉得自己就像是生活在一个巨大的谎言里，周围的一切都是假的，只有那个储物间里传出的声音是真的，只有那股混杂着灰尘和体液的味道是真的。下班的时候，婉婉挽着我的胳膊，说想去吃那家新开的日料。她的声音恢复了往日的甜美，但我却能听出那下面隐藏的一丝讨好和心虚，或者是某种释放后的轻松。我们走在熙熙攘攘的街道上，路灯将我们的影子拉得很长，偶尔交叠在一起，看起来是那么亲密无间。可是我知道，我们中间已经隔了一座山，一座由谎言、欲望、背叛和沉默堆积起来的山。我看着他精致的侧脸，看着他那张一开一合的红唇，突然有一种冲动，我想问他，那个男人是谁？我想问他，是不是很刺激？是不是比和我在一起更快乐？但我什么都没说，我只是紧紧地抓住了他的手，力道大的让他皱起了眉头，但我没有松开，反而抓得更紧了。一种扭曲的占有欲在我的心里疯狂滋长。你是我的，不管你背地里做了什么，你名义上依然是我的。这种想法让我感到一种病态的满足。我想起储物间那个没有被我推开的门，也许那就是潘多拉的魔盒，一旦打开了，释放出来的不仅仅是真相，还有我心底那头沉睡已久的野兽。我开始期待每一个午休，期待那扇虚掩的门，期待那种在毁灭边缘游走的站立。我知道我已经病了，而且病入膏肓，但我不想治愈，我想在这个深渊里陪着他一起沉沦，直到万劫不复。这就是成年人的世界吗？充满了谎言和妥协，还有那些在暗处滋生的像苔藓一样潮湿阴暗的欲望。我看着前方虚无的黑暗，嘴角勾起了一抹连我自己都察觉不到的冷笑。那天晚上回到家，婉婉去洗澡了，浴室里传来哗哗的水声。我坐在沙发上，盯着那扇磨砂玻璃门，脑海里全是中午的声音，那些破碎的音节在我的脑子里无限循环，像是一首魔咒。我起身走到浴室门口，手搭在门把手上，就像中午在储物间门外一样，里面的水声掩盖了一切。我知道他就在里面，赤裸着，毫无防备。中午那个男人是不是也看到过他现在的样子？
甚至比这更放荡的样子。我的呼吸开始变得急促，那种被压抑了一下午的怒火和欲火交织在一起，烧得我口干舌燥。我猛地推开了浴室的门，水汽扑面而来。婉婉惊叫了一声，慌乱的想要遮挡，但我没有给她机会。我大步走过去，眼神里带着一种从未有过的凶狠和饥渴。她看着我，眼神里充满了恐惧和不解，但我看到了她眼底深处那一闪而过的兴奋。她知道我知道了吗？或者她只是单纯的被我这种粗暴的态度所刺激？我不关心，我现在只想要证实一件事，证实他是属于我的，哪怕只是肉体上的占有。我把他按在湿滑的瓷砖上，水流冲刷着我们的身体。我没有像往常那样温柔，我的动作充满了惩罚的意味。我想洗掉他身上别人的味道，我想覆盖掉他身体里别人的记忆。他开始挣扎，然后变成了迎合，最后变成了那种熟悉的，却又带着一丝陌生的哭喊，和中午在储物间里的声音重叠在一起，分不清哪个是真，哪个是假。那一刻，我终于明白，那扇门虽然没有被推开，但它已经在我的心里彻底坍塌了。我们都回不去了，我们都成了欲望的囚徒，在这个光鲜亮丽的城市里，守着各自不堪的秘密，继续扮演着完美的恋人，直到下一次午后的钟声敲响，直到下一次那扇门再次虚掩，而我将永远站在门外，做一个最忠诚的听众，在痛苦和快感的地狱里反复煎熬。